啊！不是那么快干嘛？陪我跳个舞啊！回去煮炉啊，不煮炉他。陪我跳个舞，跳个舞。我奶奶还在家里面等着我拿回去煮呢。跳舞很快的，跳个舞，跳那个，好不好？不好，我说不好，能行吗？好不好？好，不好我就写死你。好，耶耶！跳！太阳好照哦，好大哦，好晒，好热，热得要命。现在呢，我们已经学会啦，准备开始你了。学会啦，我没有学会。要找我来了，收台。嘿，嘿，嘿！不要，再来一遍，来！太晒了，我又不会跳。我教你，你跟着我跳。太阳快落山的时候跳个舞蹈真的是太爽。5、6、7，走。终于会了啊！可以回去了吧？可以了。可以回去了。哦，裤子要掉，衣服要掉了。掉了！我看看。啊！好了，我们又跳完了一个舞蹈。记得点赞支持一下我们呀！我们要回去煮螺去了。今天的视频到这里了，拜拜。